愿早日康复。近日，因参演《冲上云霄》的知名港星钟丽祺发文，自曝全家不幸感染新冠，目前没有去医院接受治疗，而是在家进行自我隔离和吃药。她老公和小女儿的病症不是很严重，只是喉咙痛和咳嗽，但大女儿的状况却让人担忧不已，连续2天发高烧。据悉，钟丽祺大女儿的身体一直不是很好，刚出生的时候总是发高烧且会全身抽搐，那时医生还说孩子可能活不过2岁。虽然后面经过治疗，孩子身体有所好转，打破了医生的预言。但11岁的她仍不会说话走路，也让钟丽祺操碎了心。她一直以来都有个心愿，那就是大女儿哪天能够开口喊她一声妈妈，让人破防。希望她能够愿望成真，也愿他们一家人早日康复。大女 Isabella 患上罕見基因病 ，Margaret 一直都悉心照顧女女。母親節將至，呢位24係啊。Michaela, come cheer your sister on.